把现代商业套路带到古代，到底有多少？这个钓鱼佬轻轻松松就能把丹药利润翻了几倍。道友，聚气丸可否让利些许？穷逼，买不起就滚远点。是你。你什么你？再不滚就挨揍。退。道兄，你给我等着。圣王，我们为何不卖与他？2000聚气丸要灵修到什么时候？倒不如找个有缘人接盘。前辈，有缘人来了，赶紧上套路。上品聚气丸即卖110。他走了，好戏还在后头。聚气丸只卖304，4舍5入，相当于不要钱啊！等等，聚气丸什么价304一枚。聚气丸何时这般贵了？你没听说吗？没听说。就是那件事儿。哪件事？哦，我懂了，难道是何家的灵脉之争？没错，现在全城物价都在上涨，可隔壁才卖1块。逗我玩呢！我说是1块，就算是2块一枚，有多少我收多少。此话当真？骗你是狗！你给我等着！道友，聚气丸怎么卖？110一枚，全部打包，有多少我要多少。现货1000枚，总共1010。圣王高招啊！一眨眼就中了上千灵石。1000枚聚气丸，2000灵石，道友拿来吧。老夫倒要看看这里边有什么猫腻。果然是上品聚气丸，2000灵石，您拿好。真给我2000？真给你2000。战备资源坐地起价，一个倒腾竟赚上1000灵石，看来陈家东家真的要对我何家灵脉动手了。若道友还有更多聚气丸，我照价收。给老子等着！道友，能否再想想办法，多弄些聚气丸？你来的正好，刚才卖你的聚气丸呢？我自然是带回家了。快给我取回来，老子不卖了。怎么，道友莫非还要抢回去不成？刚收到消息，东石谷要变天了，我这单要卖亏本了呀。那也不关我的事。叔叔，您看这样行不？我们按2块灵石一枚，回收您的聚气丸。4灵石，4灵石就4灵石，答应你了。可不许耍赖！这类战备资源，莫说是4灵石，6灵石一枚我都敢收，6灵石都敢。道友，聚气丸有多少我要多少。涨价了，4灵石一枚，我有2000枚。8000拿好。多谢道友。随便就挣4000，我和东陵真乃商道怪才也。呸！修行误我天资呀！那绿皮呢？说好的6灵石一枚呢？老子该不会是被坑了吧？2000枚聚气丸，竟卖了8000灵石，足翻了4倍之余啊！先找个地方分了再说。娄阿伟呢？路上听闻琼家出了变故，娄叔便匆匆赶回了富沟山。走了好啊，走了就不用分我的灵石了。道友，当真不死不休吗？乖乖当本座的炉鼎，荣华富贵享之不尽。这不是第18级的百合药菇吗？他怎么在东石谷？估计是储物袋养肥了，单独给我送造化来了。大胆，我师父如今可是天南宗百草院钦点记名弟子。荒郊野岭，吃干抹净了，谁知道？此行普渡。你能奈我何？一休果然麻烦，看来只能浪费一张符箓了。这是禁灵符，可短暂封印修士灵力。知道还不快束手就擒！师傅，我快续不上了。灵芝坚持半炷香，为师马上冲破禁灵桎梏。败局已定，溜了。去死吧！狗贼感染。
靠，别过来啊！两位鬼鬼祟祟，莫非是同伙？绝对不是，我们是路过的。最好是这样，滚吧！绿皮救我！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为何要害我？是你，小子，怎么说？快看，飞碟！绿皮弄他，有我师徒二人续航，保你不死。老子今日要做一回真男人。帮我捡一下东西。呸！什么玩意这是？不许走！岂聊防御非凡，不如我先撤了。道友放开拳脚便是，有双一休加持，就算筑基初期来了也难奈你何。哦，筑基都不怕吗？骗你是狗，8个毒誓我都敢。哼！欺凌焰。糟糕，这是燃烧兽源的秘术。知道还不投降？杀敌1000，自损800，你以为兽源拼得过我吗？哦，狗贼，我快要坚持不住了，你怎么还不死？果然是这样，老子让你烧！小子，你到底有多少兽源？快了，马上见底！误套老子，必须出手将你打死！会当真要与我暗血门结下梁子吗？气干抹净了，谁知道？钟灵舔包。呸！穷逼，就一个黑市通行令与2张剑灵符。什么？穷逼疯了？疯嘞！但凡对他笑过的女兄，都被赶尽杀绝。我师徒2人也因此不得不提前离开富沟山。哦。难怪娄阿伟着急回去，一定是放心不下宫淑玉。绿皮，我们合作吧。合作什么？明年开春，将我师徒护送至天蓝宗山脚。有什么好处？开春之前，我2人任你差遣，上刀山下火海，莫有推辞。不去，老子要专心搞灵石，早日进入中门挑大粪。得罪了暗血门，没有一休保驾续航，在东石谷你活不过3级。后悔也来不及了，从了我们师徒2人吧。父亲，您怎么啦？今日出门被萧小炸了8000灵石，若让我逮到，非打死他不可。外有强敌环伺我何家灵脉，内有萧小炸我何家财产，何家真的好难呀。其他几家不足为虑，就是这陈家陈清雪是个棘手的家伙。为父已和暗血门达成协议，不日就会派出半个金丹强者，暗中做掉陈清雪。姐姐不是与那段家公子颇有渊源吗？哦，若是能与其联姻，看谁还敢动我何家。我对他没兴趣。鬼才要与那绿皮联姻，况且他也不是什么段家公子。你没兴趣，妹妹有兴趣啊！为了何家，我和冰霜豁出去了。不是，妹妹，你听我说。没想到我女竟有此捧骨之志，快，去将那段家公子不将我何家姑爷请来，为父先赠他一件至宝，彰显我何家门风。